Ferrodo， 百年欧系刹车品牌，得您信赖。欧系方向盘，唯一有温度的改装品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柯P。这是什么估车哦？估车哦，你要卖多少？要卖多少？哦，你卖多少 ？SLK 的，这又是我小时候的记忆了。这是 SLK 吗？来啊，我看一下。SLK 啊，你看一下啊。我靠，是吧 ？SLK， 可是灯怎么有点不太一样？这点挖鬼，就开这个车的人都还算热血。1998年，哦，1998，跟我们普利米亚差不多啊。跟你的不是，好，我们99那98哎，对吧？怎么感觉差那么多？其实宾士以前看起来就不会很老，对不对？嗯，对啊，他做的还蛮厉害的，我个人是这样觉得的。啊，这个是要干嘛？要估车？对啊，估车啊。哇，我们就来看啊，敞篷的，先看一下是。对啊，先看车了啦。好，这银色的银箭，嗯，啊，不是，然后银色的箭，所以以前宾士都是人家要加银箭的。哦，是这样吗？也是有 K 嘛，昂头啊，是啊，不是昂色的那样，等下 compressor 就是，这是它打气机嘛，有增压的，对啊，我的还没有增压的，他换过那个，你看他原本的风扇锁这里，原本一发动它就开始这样，哦，就开始转了，嗯，有没有？有点像货车的那种感觉，嗯，以前他们做法这样，嗯，啊，这应该是改成电子式的，哇，大一颗哦，对啊，风扇啊，哇，风扇这台对，里面啊，这个不是，这不会转，里面才会转。其实我刚刚有跟柯主任聊了一下，对，因为我刚刚有先看一下，哎，他那金细细，对，他说之前有稍微去点到人家的车，好厉害，哪里？因为怕亏光，叫 TMA 啊，哇，对，很亮，到这边，哦，这边都很亮，对啊，为什么？啊，这个就颜色差很多，对，他说他去找照片，我们现在不管，我们先看好了，哎，这个打巨魔仪应该也不准了。这车那么久了，九八年到现在，108，22加24，干，这车24年了呢，24年了啊。可是它的螺丝看起来没有转，对啊，还是已经重新考过了。看起来又觉得还好了，看起来又有这样还好啊。那时候我觉得这个很帅哎，哪里？双门展篷跑车啦，应该可以这样做。好，看一下螺丝。其实这样讲好了啦，不要说什么大事故它碰撞，我觉得难免的，因为你看哦，24年了。难免你停在那边也会被撞，他撞我墙都没错吧？有人停在路边 ，CRV 也被撞啊！没有人知道好不好，他没人知道啊！我们先看完，等下掌控看。皮保持还不错，因为那时候的皮这个超耐用的。嗯，越老的宾士都做不过，弹性又好，然后老宾士怎么样？哇，嘣咚咚咚咚咚，超弹的。忘记看里程数，你看一次有两只钥匙，所以90%大概80-90%可能就会卖，它只是价钱的问题而已。欸，好像有奖跟没奖是一样的。哎呦，欸，跑很少，欸，跑很少，75000啊，这是 Mi 还是 KN？ 75000公里，哇，好少哦，方向盘是有点亮，可是亮到上面了，啊，下面都还好，所以开车应该都是上面滑。你内侧这个你摸，就像哇人的指纹一样都还在，嗯，好，不过像这个都摸光了，里面内圈，哦，对啊，这边都很亮，欸，对，这边很亮。哦，你看亮掉，哇，两倍。哇，后悔！好，我看到了，这个它可以扣钱吗？这是 Lua 不见，所以它就表不晓得，因为搞不好拆啊，那拆了就断了。这拆这个真的是很要很小心，一个不小心就开启啊，它的机器打的点有没有都还在？嗯，对，看一下，看一下连轮胎。哎，21年19周哎，哦，那有换了，对，那有换，蛮新的。你看，哦，后面的毛还在，24540-17，这个我应该也可以装啊，可是17的而已，你是18的吧？对啊，啊，那不行，对，那不能装，这边没有啊，可以一起接。哎，你看，嗯，就起来了，哇，没有，好，就这样压，就起来了。它这个掌篷车很神奇啊，你看，打开正常是打开就这样嘛，对，啊，如果它真的要开是往后掉。就感觉这样，哇，刚被 lucky， 哎，个新锐，个砍模样嘞。虽然这个设计真的是两种设计，等一下可以看一下。对啊，看一下。啊，我你看这马龙，这个是塑胶，哇，已经拢哇。哎，这是塑胶。对啊。哦，哇，好，你塑胶刚背一个。那那没问题，摸它大台。我很轻啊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我们要摸到。卡掉。切掉。我还没摸到。其实你看这边啊，你看原本是这样，它有包覆，哇。都掉了，我都不敢摸，你看你还敢摸？啊，里面是对包铁的，对，啊，那个就是真的是环保，这太环保了。它的后车厢，哎，其实如果没开篷蛮大的，是还可以放啊，对吧？啊，开篷一定要把这个要拿出来，
这个，它盖的时候怕压东西，所以一定要这个打开，这样有一个开关呢、啊，对吗？它这样，这样类似这样，它要有东西卡压着它就可以了。哦，这个空间就是让你放螃蟹。备胎，这备胎几寸的？哦，这备胎是防爆的，可不用打气的，超小的。好小啊，应该很小啊，160，所以是15寸吧？应该是啊、嗯，它就没有厚度了，厚度都是固定的。它的维修的手套啊，三脚架，你看急救包，急救包，现在应该没有用了，用欸、应该没有用了。这好帅哦、喔，都没有在用，应该没有那个味道。应该对啊，应该你也不会用的啦。确认一下哈。我跟你讲话也没给你看板件、哦，后面哎、啊、对啊，老吴你哦，为什么后车厢是黑的？哎、欸、对，为什么后车厢是黑的？好久没有买了，我也忘记了，我要唤起我小时候的记忆。其实它黑的好干净，为什么？它只有这边是小一点这个黑黑。对啊，为什么？可是我觉得这个胶没有盖，没盖钉哎，对吧？你看会动啊，有没有？嗯，有没有觉得我指甲压去会？哎，后车厢有拆过哎，看里面。这里啊，有没有痕迹？因为它喷的，我不晓得是这样。我猜啊，你看有没有痕迹在这边？有没有？有啊，二级饼干，这边也有啊。不正常吧？正常应该不会这样啊。这边都应该都有拆过了。对啊，为什么？没关系，我们先看，等一下我们再跟车主确认一下。耶、yeah! ，看一下底下哈，这底下应该也看不太到，看起来没怎样。你、欸、那底下这个都是后尾板的，有没有？哦、对，你看，对吧？就贴着啊，就刚刚我们看备放备胎的这边，可是刚看下面应该是没怎样，对啊。哇哦喂，还在看呢、欸。哇、欸，我发现哇，好烫耐欧诶，好烫耐欧诶嘿哦，看老师有准呢、欸。人能搞啊？对啊，我在看破尾板。哇，这哇，你老塞，你问我啊？确认一下。哎、哦欸、H 大呢、欸？哎、欸，哇，H 大。H 大力二，你好久没回来，自从那个7、8年前，我不小心路过，上过直播以后，你就再也没有，就消失了。哎、欸，你就消失了，我都不知道你去哪里了。你终于回来了，哇，这忘恩负义耶！啊，来温江 Tip 姐直播了，就消失了。哎呀，怎么在狼一样？不过 H 大，你把际线有稍微比较。比6、7年前高，哈哈哈哈哈！啊，要死我！哎，哇 ，H 大今麦回来赶紧支援啊！哎，这个好渣狗啊，两个嘞！我在看啊，还要摸啊，这个转角的地方有没有胶？嗯，胶软软。一去尾吗？不是，不是一手的。没瓦布。三米啊，一百空一米。这边硬的啦，你摸个远远的加，加到去水看好不好？啊！你也吐这边电诶，超难吐的哦。这门啊，高啊嘛，这门硬。无吧？对啊，硬诶啊。对啊。刚好是硬诶，真硬啊。对对。神奇的一台车，所以应该都是硬的吗？照理讲应该是硬的啊，像刚刚这边是软软的嘛。好像下面这个就硬到下面超硬的，对啊，这边是硬的，哇，摸起来就是都感觉到是硬的啊，这边就是这边是软的，对，抠一下它就很直接，嗯，我先把螃蟹掀开放埋，2300，2300的啊！哎、欸，你脚袂感觉上下呢吼？没有。哎、欸，这车我坐入面，膝盖拢顶到中控台。哦，是哎、欸，还好呢。对啊，看起来还好。哦，还好呢。这有处理过个垃圾嘞，看一下有崩粉残，看起来不过时。啊，骨折个粉残。对啊，左右拢粉嘞，我头拄也袂看到遐，我那边都是。生生就是安怎？一共一去，那可以吐鬼，吐弄掉啊！对，我回来又要找车位给他吐，SL5放在一起，叫他放在一起。对啊，兄弟啊，做会，这也是很有爱，可以吐到现在算这样还算不错了。24年，对啊，可以说是美魔女等级了。是那个漆因为太旧了，有没有？因为车太旧了，所以它很多漆都喷得莫名其妙的。就是不晓得为什么要喷这样，你看它这个颜色跟这个颜色都不一样，啊、这应该里面全部都是这个颜色。
结果它前面超亮，超亮的、啊。我发现国外不盖顶哎，有啊，不盖顶啊。但是我来讲哦，我买出来房间真嘛不盖顶。我知道。还车子叫做软，怎样？啊，是迄个时代就是那种。我们要这样欺骗自己。我今天租车难度特别高，可能要跟他沟通协调一下。嗯。还不能爱跟人家共情，这真正好钱，这最严重的，租最严重，还坐后边。感觉讲可能无力干嘛？哦，来去要桥，好对嘛？啊，你讲来讲要来去放长期，较老的车要共猫的嘛，无伊是雇来放物件啥都会怕伊，对吧？长期你要共猫，迄一组要共靠三五万，迄真正无意思，靠两万下就好啊。好。哦，你看，照，可能靠钱了，给他加点那烂玩意。胸罩啊，好硬哦。啊，放到科比小孩长大，等下小孩上课开，好硬，那再去啦。哦，哎、欸、呀，胸罩就掉了。哦，像这个缝，有没有？嗯，跟这个，哇，换一块吧，这个纸都可以塞进去了。对啊，那、啊、塞不进去啊，纸都塞不进去啊。再剪好了，我轻点。看完了。越看就 越有猫耳的猫腻，猫什么猫腻？这个就是我当打开第一个看的嘛，这个很亮嘛，很亮是不太正常嘛。对，啊，再说龟座就是左右边的前面的龟座都特别的亮。龟座是哇，这个对吧？哇，这个这个这边比较明显哎，对，这个超亮。这个好啊，这个也是要，这个这边很亮，这个很亮。原本应该要这样，应该是这种灰灰，对啊，有没有？好，对啊，这个黄就跟那种的。应该是我考过漆，不过他说他前面有撞过啊，所以对啊。可是他如果撞过引擎盖没有换的话，应该不会那么大力才对啊。其实这个蛮硬的。你上次就说过啊，那种双 B 的车，对啊，如果人家有做，都做得很漂亮。人家做得很漂亮啊，时间又久了，你更看不出来了。你散发出来就老的味道出来啊，不是那种哇撞到那种气氛出来。而且他前后胶都软了，不知道为什么。问他也不知道，因为他不是一手的。哦，我刚刚看行照，我大概问一下，他说之前跟朋友接的啦，跟朋友才会害到你，你不认识就菜单给我钱，那是立项，对不对？对，没错吧？菜单给我钱，哦，跟你又不熟，哎，啊，手上菜单给我钱，我要我多少给你啊？菜单，啊，我照一下，科比照一下，对啊，看起来引擎还算没什么都有了哈。哎、欸，有啊，下面有啊，所以认真看也是有。下面这边有、啊，这边湿湿的、啊，难免的啦。下面也有啊，有啊，这个啊。嗯，黄金感有什么鬼的？应该是啊，对，他跟我讲，因为他现在给人家换成 LED 的大灯，嗯，啊，他有装一个电车钮，只要去验车的话，把这个打开，这个打开，嗯 ，LED 就关掉，卤素就亮了，嗯，用讲的你可能听得很模糊，来，我直接来哈，有没有？我们今天走去验车，哦，有没有？啊，这不能开太久，验完车赶快换回来。卤素的灯泡比较亮，哦、比较热、哦，所以不能用，它会把那个 LED 那个，我就是鱼眼那个杯座把它烧掉，所以它禁不掉。这车主说的不是我说的，可是它的开关是开放在引擎盖里面，可是一般不是会放在驾驶座里面吗？啊，就改装的懒惰啊，因为你这样子你还要再开引擎盖，然后对，比较麻烦，很容易就忘记了。同意。哦，而且大回来了，你要去出价啊？对啊，靠近胖嘞，但是他顾得蛮漂亮的，是没错啦。啊，这种车就是这样啊，买卖的角度是1998年的，应该报废了吧？嗯，对对不对？像 Premier 就是公益车嘛，对啊，就是别也不能说报废，就是可以开就开，不能开就报废了。对，啊，说实在就是这样啊。这种车你说在报废，刚刚就没差，哎，要卖又没有办法卖到很高啊，他又舍不得，就要卖3万5万，他应该也不要。好，那就卖个7、8万了。7、8万就好，还个7、8万他还不要嘞。我去跟车主好好不用干净的，其实哈、哦、聊天都很愉快，讲到价钱，不用5分钟就变得了。啊，是啊、哦。你公司没3万，5万的变啊。7万的啊，7万有可能再聊一下，你要不要再好好讲？我让你看一下年份，1998年，真的耶。哦SLK， 哎、欸，它蛮神奇的、啊，为什么？它引擎号码跟车身号码都有，这种车不是应该大部分都只有车身号码、哦？好像也是，为什么？我怎么知道？这不是重点、啊，还是代理的，才会都是。我们去瞧一下好了。Ultra Dash Z3 地表最強的 Dual Lens Rich View 元气健康枕，耶、yeah ！有没有？
车买到了，先爱跟人博感情，真的是忝的，脱亲关系啊，为什么要卖啊，什么之类的，聊天啊，聊一聊，讲到价钱的时候，哎呀，还好啦，他比较有，他是我们的算忠实粉丝啊，他说，因为小师跟他报的价格还算蛮高的。我说啊，报多少？他说小时报25万。他说应该是不可能的、啊。我说哎、欸，看你看，这样讲好了，如果都很漂亮，真的是都没有碰撞，我们哥小时公开变压机要我买一些塞啊。可是没有，因为他真的有，我刚好拍嘛，看起来真的很亮啊。因为我跟他讲啊，我以后要卖，解释我要跟客人也是要讲到这一块，所以我们我刚出几下给的嘞。你猜猜你觉得要出多少？10万，哦、10万了。以后给 H 大来，没有我这。其实我算蛮厉害的，我已经捡了10万块了嘞。15，15万5千，15、16万，他应该会说，我会觉得15万，他会觉得16万，啊，我们就各退一步嘛，所以我们就叫他共事嘛，就是瞧着嘞，找我帮我签，啊那种，有啊那种啊。其实这样讲啊，我觉得他15应该也会卖，就是我们不要让人家一趟路，他等一下、欸、坐车，他回高雄嘞。不是哦，对啊，从高雄啊。对，他是住桃园，他是帮跟阿爸一家开了家，快点被别人，啊，里面里面等一国勇撞回啊，他是桃园人哦、喔，也跟着他也10年了嘞，怎么也感情。嘛就有感情啦，对啊，我是讲你讲十年的感情就够完就解决，别在那讲啊。那他后面那个他有说发生什么事？他好像有说啦，他前一任的车主他把他改成比较新款的，因为有拆就是有拆是事实，他不会改变嘛。不管他改新款怎样，还是说什么之类的，我也还是要跟下一个客主啊这个拆过，他变速箱也换了嘞。哦，对啊，他说之前他忘记换理由，他不知道换理由就开到都。还可以，还瓦掉。说实在，我换这一台也不错嘞。变速箱新的，里程数又少，好像也不赖哦。你说你吗？我不要，我有一台，我做这个坐不下啊。哦，对啊，这都爸爸开的嘞，一共一爸爸叫吓怕，你知道吗？一共一出门拢爱旁啊拢爱怕鬼耶。刚好听，我刚好听他爸爸60岁，哎，60岁那叫吓怕，我都40岁啊，我都就一支吹啊，你唔敢嘞。以前我的梦想就是一台敞篷车，戴个墨镜，我之前完成一半了，我有墨镜，墨镜不见了，我现在有敞篷车可以开了。最容易接近就是这个，就很容易就有了啊。他税金2000，2000而已啊，比我还便宜耶，比你嘞便宜啊。对啊，1万7而已，不是2万2，3000才是2万2，他1万7就有了。对啊，好。入手，我先安排一下客，那个他坐高铁下去了、你拍一下，我先送一下客人。我拍完啊，你不结尾，结完就可以去做事了。好，好，我知道。那喜欢记得帮我订阅、分享、开小铃铛，耶、yeah ！哦，好，我再可以估更多的车哦，哈、哦，耶、yeah ，拜拜。好，等一下这台载你过去。誠スペシャルデザインスタジオ、誠意を込めて家作り。